如何改善髮質毛躁問題？許多長髮人共通的最大困擾就是頭髮毛躁粗糙，摸起來一點都讓人開心不起來。毛躁的頭髮通常是因為毛鱗片受損、缺水或蛋白質流失，導致髮絲表面粗糙，難以順滑。以下從成因、護理方式、日常習慣及專業處理4個方面深入解決毛躁問題。一、毛躁的主要成因：一、物理損傷、外在因素，過度使用高溫工具，如吹風機、電棒捲、離子夾，用錯誤的方式擦乾頭髮，大力摩擦會讓毛鱗片翻起，頻繁梳理或使用劣質梳具，塑膠梳可能產生靜電。二、化學損傷、內在因素，頻繁燙染導致頭髮角蛋白流失，毛鱗片無法閉合，使用刺激性洗髮精，如含有硫酸鹽 SLS、SLES 的產品，過度清潔使頭髮乾燥。三、環境影響、氣候影響，濕度過高而毛躁，乾燥環境則會使頭髮靜電。紫外線傷害，長期暴曬會使髮質脆弱。四、頭髮缺乏水分與營養，髮質天生乾燥，特別是自然捲髮質，毛鱗片排列較不規則，易流失水分，飲食營養不均衡，缺乏歐米伽3、維生素 B 群、蛋白質。二、改善毛躁的護理方式：一、正確洗護方法，選擇適合的洗髮精與潤髮產品，避免含直靈的產品，特別是細軟髮，長期使用可能造成頭髮塌陷。含有角蛋白、摩洛哥堅果油、氨基酸的洗髮精可修護毛鱗片，洗髮時避免過熱的水溫，最佳水溫攝氏35至38度，微溫水。過熱的水會讓毛鱗片張開，流失水分。洗完後用冷水沖髮，有助於毛鱗片收攏，讓髮絲更順滑。洗髮時避免用指甲頭皮，用指腹輕柔按摩頭皮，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減少毛囊受損。正確使用潤髮斜線護髮產品，潤髮乳用於髮中至髮尾，不碰頭皮，避免油膩。護髮膜每周至少1至2次深層護理。二、正確吹整與造型方式，用毛巾壓乾頭髮，避免摩擦，用超細纖維毛巾或純棉 T 恤吸水，比傳統毛巾更溫和。吹風機使用方式：吹風機保持15至20公分距離，避免高溫直接接觸髮絲，先用低溫模式吹8成乾，再用冷風收尾，減少水分流失。吹髮順序：從髮根到髮尾，確保毛鱗片順向閉合。使用抗熱產品，熱保護噴霧、精華，可降低熱工具對髮絲的傷害。三、居家日常保養，補充水分與營養，多攝取含有歐米伽3的食物，如堅果、鮭魚、亞麻籽，有助於滋潤髮絲，補充膠原蛋白與維生素 B 群，增強髮質彈性。使用護髮油或髮尾修護精華，含摩洛哥堅果油、椰子油與木果油的護髮油，可增加保濕度，防止毛躁。選擇合適的梳子，寬齒木梳或防靜電梳子比塑膠梳更能減少毛躁。避免每天洗頭，減少水分流失。若頭皮容易出油，可改成隔天洗髮，保持頭皮與髮絲的天然油脂平衡。三、專業級護理與修復：一、沙龍級護髮療程，若毛躁情況嚴重，可考慮沙龍護理、角蛋白護髮，修復受損髮絲，增加柔順度水分子護髮，專門針對極度乾燥髮質。深層補水油質護理 Olaplex 摩洛哥油護理，修復化學損傷，特別適合燙染後的髮絲。二、日本、韓系髮質重建療程，結構式護髮，如說4度資生堂或 L'Oreal 專業護髮，可讓髮質更細膩滑順。三、溫素燙或離子燙，長期改善毛躁，適合自然捲。嚴重毛躁髮，可讓頭髮維持順直，減少打結。四、針對不同髮質的解決方案：細軟髮，避免過多護髮油，選擇輕盈型護髮素；粗硬髮，適合深層護髮，每周做1次油保養。自然捲髮，可選擇含直靈的護髮產品，增加髮絲順滑度。燙染受損髮，加強蛋白質護理，如每周使用含角蛋白的護髮產品。總結：如何快速減少毛躁？避免高溫傷害，改用低溫吹整，使用補水、抗熱、修護型產品，減少化學處理，讓頭髮自然休息。每周深層護髮，維持頭髮健康。這樣的方式可以讓頭髮更順滑、更有光澤，減少毛躁帶來的不便。你有特別想解決的毛躁問題嗎？